脸有点肿，摔的。我这个、退了点，退镜头前就行。嗯，快跑吧！我这镜头太黑了，把你这英式神明的这个脸给照的丑了。啊，老爹，丑就丑呗，我这睡了，怕丑啊。那 <laughs> 不找媳妇儿弟弟睡觉了啊，弟弟已经睡着了。也了，早睡了、嗯，小孩子小，明天得上学。 嗯，呃，弟弟妹妹不参与我的直播，他们都是学生，还得要上学。嗯，不想让他们在互联网上容易生出是非。嗯，不是一直吃也没坏胃呀、啊，老铁，坏胃了，只是我没告诉你。谁谁自己生病了，谁会告诉你？老铁，我快要垮了，不会告诉你的，不会说的。 就自己去保守治疗，只不过是我现在还能吃而已。到时候哪天真的是不能吃了，真的是算是那个啥了。爸，接着给我出肉吧。都出好了，都出好了，给我凉着点，因为待会就能直接吃了。这个是鸡腿排，鸡腿排，把这个鸡皮先吃了。嗯嗯啊，没有牺牲老大老铁。我父母有钱，我父母比我有钱。 我父母在在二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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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边上有房子。难道我失去味觉了吗？我怎么感觉我今天调这个料汁不够辣呀？ 老爹，你再给我倒点那个辣椒油呗。好嘞。这个行吗？不是这个，我要辣椒籽你在旁边给我倒就行。我觉得我失去味觉了。要籽儿是吧？对。哇，有房为什么你还要租房？有房是父母的房，不是我的。 好了吧，再倒点。买了。嗯，要给我搅搅。我吃料，我这一场直播吃料都要吃五六十块钱的。内内脏给它扒一扒。哇，好烫！你挺实在，就是爸妈怎么舍得让我干吃播？吃坏了身体，因为我有暴食症，很能吃。 之前节食减肥减的，那时候胖。那时候一一八一九年的时候，上高中的时候，学习压力大，我学习不好，嗯，学习不好，长得也不好看，也胖，没有眼睛，我那时候没有做双眼，我双眼皮是做的，长得丑。哎、啊，咱俩聊这，胃行吗？胃不行。 不,会不行，老铁，嗯，嗯、哎、医生说了，你看我吃的辣椒油有多少？让 <coughs>、哎、我少吃点辣的，我不听。老铁，把那个肉给我端过来。这个还要吗？哎、啊，<coughs> 我去，你看我吃的有多辣！来，来个大羊排，老铁。 都把大羊排，你的眼睛有点肿了、啊，是，没错，老铁，我的眼睛确实有点肿。我知道为什么我的眼睛肿，只有我自己知道，因为我平时熬夜，平时熬夜，饮食作息不规律。咱们帮莹把爱心点到一万，家人们，你们想想知道我啥的，在我直播间待一会儿，你们就都知道了。来个大羊排吃，这是厨师给我炖的。我回家直播播了一年了，我一年多，我本来是想攒钱买辆车的，但是我没有驾照，就没有买。 然后本来是想给我爹给我爹买一辆车的，我爹呢那时候春节的时候忙没去，但是他们去年在北京买了一套房子，我不知道这是真事儿，老铁有很多老铁见过我爸我妈开车带你们直播去过，别看他们平时穿的破开着破，说实话你老两口确实有钱，嗯，眼袋就有了，对，因为我那个啥。 作息不规律，熬夜嘛，压力大，身体不太好，眼袋眼袋不行，我就关美颜给你们直播，点点小红心，家人们啊，红心往一万上怼一怼，谢谢家人们集齐。来个羊排，给他来点这个辣椒料，刷点这个辣椒料，妈棉签开讲解，好嘞，来吧，来个大羊排，哎，老爹，帮我把这块清一下。 撒点鸡麻，哎，甜的还是辣的酱？甜辣甜辣的，我自己调的。把这把这个清走，对。哎对，直接来。哎对，好，谢谢老铁。戴手套。一个人有什么压力？一个人怎么没有压力？就是因为我一个人没有对象，因为我身体不太好，老铁。我已经绝经绝了三年了，快四年了。我二零一九年那个时候节食减肥，导致我现在身体不太好。 我以后找对象啥的吧，就比较难，老铁。就是我谁有不如自己有，我我好好努努力，多吃点，多吃两口，挣挣钱。来个大羊排啊，待会儿再吃个大羊头。这是我们家厨师给我炖的啊，清炖大羊排，提前给他凉出锅的，一看就香啊。哎呀，这小秘制大猪排，羊排吧？啊啊，猪排、呃，羊排，说错了。 吓我一跳！富人猪排了，我又、嗯、上错东西了呢。嗯，点点红心，家人们，红心往一万冲一下，马上到一万了，多多发财的小手啊！嗯，拿玉米糊给他上车，玉米糊是吧？这车里没有吧？ 你多少岁、啊？我今年二十一，我两千零二年的，前段时间刚过完自己那个二十一岁的大寿。你、嗯、不用上上了啊，不用开讲解吧，慢慢会好的。对，妈，我前半个小时你一个品都不能提。哦，没白。嗯，擦擦嘴。 我刚做的人气被我妈吆喝两声又，又又坐下，又摇下去。嗯，好的好的，明白了。我让你干啥你就别吱声就行啊。然后 OK OK。嗯，嗯点点红心，家人红心往前冲一冲，谢谢我妈天天被我训。嗯。哎，<laughs> 眼袋都出来了。 老铁，你熬夜的话也有眼袋，只不过是你不熬夜，我熬夜，我没办法，我为了工作，这是我的工作。擦擦 <laughs> 我的嘴，家人一起干默契，干了一年了。厨师、啊，哎、来吃个羊排。 让我家那个厨师上来给你们吃。厨师说了，想跟我学学做吃播，咱们先让他吃个大羊排，是不是？点点红心，家人们，让厨师上来吃。拿个盘子，先装点那个肉皮，那个排骨。红心往前吃，红往前冲一冲。喝的啥？喝的益生菌。什么时候发货呀？三天之内，老铁。能吃吗？不能吃，吃羊头。 不能吃羊排，你就吃羊头；能吃羊排，你就吃羊排。啊啊！哎呀，大羊排！俺们家厨师可矫情了，什么都不吃，还想当吃播是吧，厨师？嗯。啊，这也不能吃，那也吃不了吧，红心都给你点到一万五了，给大姑娘似的，搁那羞羞答答的。 啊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红心都到天一天能赚多少钱？不稳定，每回一上就要红心，每回一上就要红心。赚多赚少都是那个自己靠自己努力赚来的，父母也不，父母就帮着我做直播内容，帮帮我举举货，买买东西，主要的经济来源还是得靠自己。 父母不能靠咱一辈子，父母有是父母的，咱自己有是咱自己的。你像我爹我妈，去年他们偷摸的在北京二环买了一套房子，我都不知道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以为他是在直播间给我做人气。前段时间上个星期去给人家交房本的时候，我才知道。上个星期是给你爸同学去住，当时那房子买完就过户。 谁知道你们咋咋咋弄的？我还想个直播第一年挣的钱，先买辆车，全给我爹。幸亏我没我没学我没学驾照，幸亏我不会开车，要不我这虎出我真的拉着我爹去四 S 店给他买辆车。你说我爹都有这么几百万了，是不是？你支持我一下，对吧？ 给我买个房，是不是？也是我家孩子多，三个孩子。你说我要是独苗，对吧？肯定我爸的、我妈的都是我的。可我不是独苗啊，我家三个瓜呢，冬瓜、西瓜、葫芦瓜、矮瓜子。嗯，我就是那个矬瓜老铁。 来晚了，不玩不晚，刚开播，一羊排还没炫完呢，是吧？你要把这羊排吃了，你就当我徒弟。嗯，行吧，行。嗯，羊排啊，对，吃个面包吧。再给我上个羊头去。嗯，再给我上个羊头。嗯、我挺能吃，我对，亏能吃。嗯。 我要不能吃的话，我就没活路了，老铁。吃羊排吗？不吃了。啊？不吃